咱们出了一个收益啊。大家见过现实版的光头强吗？你看到没有？我后面的话有6个光头强。小博，大家看一下这个树怎么是从这么高的树，然后怎么再把它刨掉的哈？等于说现在的话，这个刨树分成了4步。第一步的话，先把树放倒；第二步的话，给它分解；第3步的话，给它装到3轮车上面。然后大树枝的话就放在那个半挂车上面。这一步的话是分解，所以说把大小的分开。走，我们看一下小树枝是干嘛用了哈。走。我们这一步的话是我们就是说把这个分解的小树枝拉到我们这个木材回收厂里面，这步修剪，到时候开车的时候容易开。我们走在路上面的话，安全第一嘛。然后我们去那边看一下，那边的话还有一个半挂车，拉的是大木头，应该是造纸厂用了或者做家具用了。我们去看一下哈。我们这一步的话是咱们大木头给它运到车上面，真的离不开大型机器的一个借助啊。走。我们大姐拿这个是有尺寸的啊，这个是量杆量这个节绳多长的。机器一响，黄金万两。添个小油。快跑开！完美，10几秒就倒一个。刚刚的话就是我们整个刨树的一个流程。第一步的话就是先把树放倒，然后第二步的话就把树给它裁成一样的大小，把小的装成3码子，然后大的装成半挂车，直接拉到咱们这个木材厂里面，然后出售。今天400块钱，真的是咱们出了一个收益啊！见过现实版的光头强伐树吗？咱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然后今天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